昨天晚上听到我打呼噜，我低估了你打呼噜的威力。我本来躺在那儿睡，我怎么突然间听见这个声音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大，然后我就开始这样子，我把这个枕头拿过来，从地上拿过来抱住，这样睡竟然还有声音。我知道我自己会打呼，而且还有点严重。我以为他就是说螨虫过敏，他把床那边那个一下就好了。后来看他就是好像工程越来越浩大了，桌子全部擦了一遍，地板全部擦了一遍。哇，这个地拖完感觉舒服多了，真的，世界都不一样。